佛瑞德电梯净化消毒防护一体机，由轿厢吊顶隔离送风和外部净化单元组成。外部空气依次经过出效过滤网、UV 杀菌灯、光催化纳米二氧化钛过滤网和 HEPA 高效过滤网多重物理净化，有效去除空气中的细菌、病毒、气溶胶、灰尘、TVOC 等。洁净空气经吊顶隔离送风装置形成垂直气幕，将轿厢空间分割为多个独立的气幕隔离舱，可有效避免飞沫、气溶胶等通过呼吸交叉传播。轿厢无人时自动开启表面杀菌模式，有效杀灭轿厢表面细菌病毒，减少接触传染。智能独立运行，不干涉电梯控制，不破坏电梯结构。贴心定制化吊顶设计，融合灯光和装饰风格，营造健康舒适乘坐体验。